超爱中餐的美国同事。在西班牙有一个比中国人还喜欢中餐的美国同事是一种什么体验？由于一直远程办公，我今天和好久没见的美国同事一起约个饭。今天我们来一家香港师傅开的茶餐厅吃午饭，边吃他还边和我学习用中文怎么说。他家里兄弟姐妹5个人，而且嫁给了一个中国帅哥，有2个孩子的4口之家，生活很幸福。从小就生活在多元文化环境中的他，说一定要去中国尝尝真正的中国美食。西班牙爷爷代码，只要有爷爷在，对奥利来说，其他人都不存在了。今天难得爷爷休假，带奥利来我们这里大市场逛逛，买点吃的回家。大市场被装点得很有圣诞气氛，奥利看什么都很新奇。在和家人们一起喝个咖啡，吃个三明治，见到表弟也很开心。奥利的脑袋比表弟大1倍，多是我大头儿子。喝完咖啡，我婆婆去上班了，我做了东北菜，让公公和我们一起吃午饭。我做了一个红烧排骨炖土豆和青椒炒鸡蛋，还有一份海鲜汤炖饭。简单的一餐，家人们都很喜欢吃。